日本由于生育率低、人口老化程度高、劳动力渐渐不足的情况下，从2012年开始，不仅放宽对于外国人来日本投资或是居住的审查，也积极的接纳外国人投资房地产。当时地价平均每年涨5%到10%，本应逐渐失去热度的日本房产，却让即将来临的2020奥运又使房价再度被看好。日本房价相较亚洲其他国家门槛较高的关系，现在主要是喜欢日本环境文化、想要久住的人购买，作为投资出租的人相对较少。接下来为大家介绍一下日本房产的一些知识吧。第一，实坪制。日本房是实坪制，也就是将公设面积排除在权状登记坪数以外，不列入室内坪数计算。简单说就是卖几坪，就是实际能够使用的空间，就不会有需要计算复杂的公设比，实际拥有几坪的问题。第二，购物地段怎么挑？投资者或是想找方便的房的角度来说，可以沿着山手线的都心5区，也就是新宿、涩谷、千代田、中央区和港区为基准，延伸到环状7号道路就好。以地铁站为基准的话，就是步行10分钟内的房子会是最好的下手点。这些都是目前持续上涨的地段，除了东京以外，其他地区比较难出租，也相对不好脱手，就连大阪等观光胜地也一样。没把握之下，都心会是最好的选择。若看比较长远的投资客，未来日本将新建慈福中央新干线，预计在2045年完工，可以在1小时连接名古屋、大阪等地，成为东海道连线，符合未来投资巨大城市的概念，有望增加购买地段的价值。第三，屋子怎么挑才合理？屋龄来说的话，日本以15年来区分老屋及新屋，所以房龄在15年以上，价格就会落差比较大。若是小单位的居住族群，或是在外的上班族，大部分的人会购买或租1房1厅20平方公尺的房型，租金约日币7万到10万，大概等于日本上班族1/3的薪水。若你有中意的日本房产，可以到实价登录网站查到大约的价位在哪里哦。第四，林林总总的费用，在日本一定会有中介费用，中介服务费是成交总价值3%加6万，在日本是很难砍价成功的。值得关注的是，日本的中介费是有累退的，也就是成交总价越高，费用趴数就越低，还会有代书费、登记费以及政府收的印花税、登入免许税、不动产取得税等。太复杂的话，其实记得就是总交易成本通常占总房价的5%到6%。后续的支出值得注意的是，买公寓大楼，日本的房屋不仅要缴交管理费，还会提列修缮激励金，作为房屋的所有权人就必须支付。这些钱会被存入一个用于整个建筑物的定期维护费用的账户中，例如外墙翻新、必要的建筑结构修理或老旧设备更换。当建筑物越老，每月的修缮激励金会越高。第五，租金回报率，代租代管的现状。目前房子出租5年的租金大约等于1/4的房价，可将此租金做额外的资金规划。另外，买房建议最少要放5年，因为日本有一个类似台湾的房地合一税。日本分2个级距，拥有房屋5年以内30%，5年以上15%，持有5年以上交易的税即可减半，这也是防止炒房的一种税。物业管理的部分，日本几乎没有自己在当包租公的，基本上在日本都交由租赁公司来服务，1年中大约会有半个月的租金是要付给政府跟中介的，中介提供租赁代管的费用是租金的5%，若是空屋就不会收取这个费用，政府则会收所得税，这个税会依照所得而变动，还有固定资产税及都市计划税。第六，风险。刚才上面有提到，大部分的房产都握在房屋中介手上，就有可能出现类似三角签的状况，会有中介公司还没取得产权就将它卖掉的状况，而这种状况下赚取不合理差价也是常有的事。还有就是日本是自杀率高的国家，若是在意凶宅的部分，买房时还是可以稍微注意一下房子的状况。这边提供一个可查凶宅的网站，叫做 Oshimatteru， 可查当地发生过哪些案件。看到这里的你，有更了解日本房产了吗？
如果还想了解各国房产资讯，别忘了订阅我们的频道。欢迎各国移民、物业和开发商公司与我们合作。我们是环球管家，谢谢收看。我们是环球管家，欢迎各大移民、物业、房产公司加盟合作。如果想了解更多，请一定要订阅我们的频道。有任何疑问，也欢迎在底下留言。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回见。